大拉市石狗里的万姓公司存在已经有百多年的历史，后来因为当地有很多来自福州的米线师傅，这些福州人在民国40年代将这座公司作为回馆联谊，让这座公司成为福州人的信仰中心。福州人在大陆过来了后，想讲找一个所在啊，做一个福州人的联谊啊，所以在民国47年时来这家管理啊，陆陆续续吼，就是讲迄个47年啊、48年啊，还是几年时阵拢陆陆续续甲改建。迄、那个来这祭拜吼，清明加迄个中元时阵吼，来自咱全国，就包括基隆啊、桃园、台北。啊，个彰化啊，下港安尼等等，拢会伫这两个大节日吼，啊来祭拜祖先，而且联络情感安尼。大陆市早年做米线的福州师傅，后代子孙真侪拢搬去北关市，但是每年的清明节甲中元节，即个福州子孙拢会登来祭拜祖先，和这座公司成为福州人感念祖先、拍拼创业的精神。老爸老母一点清明啦，清明爱来祭祖啦。啊，你有得来？未曾，啊！恁一年拢来几遍？来两遍呀。来两遍。清明甲七月14。这祖先拢是福州人个。嘿嘿。啊，接着拢福州同乡会会馆啦。目前社区大进修正伫开发当中，这座福州公司也因为真有历史意义，所以特别被保留落来。今啊，这块是咱这个社区大进修内底一个保留地。啊，这个保留地有一个历史的典故，啊，所以有需要搁把这个所在留下，啊，而且或者福州人啊，会当来传承这个历史这个物件吼。根据大陆市的福州长辈表示，60年前大陆市是全台福州面线的生产大本营。即个福州面线师傅成立福州在管市的同乡会，主要就是代表福州沿海在管市的同乡。记者余明伟采访报道。